老大，你怎么了？怎么捂着嘴巴？又被嫂子打了吗？切，你才被打了！最近天气冷，嘴唇裂开了，好痛啊！哦，老大，你不早说，我有办法帮你解决。哦，什么办法？就是这个黄牌用唇膏啊！我此必死，伯特小蜜蜂，崇尚的大自然，有蜜蜡、西瓜、盐焗等十种新奇的果味可水，清脆爽甜，果味清新。还有这个小蜜蜂用唇膏，天然蜂蜡和葵花籽油，真正深入滋润唇肌，根据国际 ISO 天然标准，纯天然。最后还有这个蛋彩用唇膏，用唇显色二合一，天然提取的矿物色彩，孕妈妈也可以放心使用。哦，在哪里买的？点击左下角就可以购买了。